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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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咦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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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嘻嘻嘻。怎么你会讲话的？原来你是一支神奇的笔。你可以带我去找我的主人吗？ OK。唉。唉，都是你咯，不然的话可以叫阿拉佩帮我们做功课。嘿嘿。请问你们知道这个地址讲序吗？哎，这是我家的地址哎。那这是你们的吗？是我的。耶，你怎么找到的？不，他们不是我的主人。嘿，阿拉pen，let's our pen。
他们我要回去了，因为我的能源也快耗尽了，所以我必须在我耗尽能源之前回到我的星球。虽然我在这地球上遇到了极恐怖的经历，但我还是很高兴认识你们。在我走之后，我希望你们是和平的，因为在这地球上最美丽的事物就是分享，分享会带动开心，会带来快乐。拜拜。